自从王一博从金色征途剧组杀青后，又完成了长空之王的路演任务，随后又飞了一趟洛杉矶，参加香奈儿大秀。回国之后，全网就再也没有了王一博的消息。他没有再在狗仔、代拍们的镜头下出现过，网上也没有他下一个资源究竟是什么的传言。大家都知道王一博今年会进组剧组人鱼，这是导演程耳在无名还没有上映前就确认好了的，但开机时间未定。就算如今王一博有空，程耳都没把剧本磨出来，上面没审批，也没法同意剧组开机。7月底要上映的热烈，距今还有2个多月，王一博也远没有需要跑路演的准备。如此一来，王一博的行程倒还真空了。只不过，虽然这影视资源没有新信息，可王一博的商务信息倒是能知道的不少。5月27日，想要见到王一博的粉丝们，就能够在现场亲眼看到他了。在青岛，王一博会出席纯真的品牌见面会，有不少粉丝已经通过抽奖的方式获得了门票，届时可以亲自去看一看自己心心念念的人了。就是不知道这一次还会不会发生在粉丝上台环节中，王一博向粉丝们走去，但粉丝们却往后退的搞笑场面了。与自家正主见面，还怕自家正主不敢上前的王一博粉丝绝对是凤毛麟角的存在。距离纯真见面会开始还有不到半个月的时间，依照以往王一博的工作强度，恐怕这半个月也就是他的私人休息时间了。如今他的影视资源虽然没有曝光，但以他的咖位与名气，等着他挑选的本子一定不会少。比之以往的电视剧本子，如今的电影资源也会更多。无名与长空之王已经在前面打了个样，这预售就能达到1个亿的成绩，能够有多少艺人做得到？更何况王一博还态度好，演技好，不麻烦，事儿少。粉丝们知道王一博闲不下来，如今虽然没有官宣，但下一步的进度估计也8、9不离10了。如今品牌见面会也在不久之后，而王一博的代言虽然已经有2年，却又要续约开启第3年了。从2021年5月16日起，王一博就是生气波波的代言人了。似乎这个品牌就是为王一博而来一般，波波这个名字与王一博本人那是相映成辉。而如今生气波波又发出续约预告，让大家静待第2日的好事发生，言外之意就是又要续约，让大家等等了。这并不是与王一博合作时间最长的商务，也不是王一博抬头最高的商务，但能够与王一博开启第3年合作，粉丝们又怎么会不高兴呢？曾几何时，王一博停止了疯狂的官宣商务模式，将自己的代言更加精简而有条理，不再对杜华的安排全面接受，选择更加适合自己的代言，却在黑子们口中是商务寒病。因为曾经的王一博可以1年狂宣10几个代言，如今1年也就不到5个，这看起来是少了一些，可他们也不看看王一博的商务有多稳固，基本都是2年起，进入第3年、第4年的也不是没有，这种可比1年的合作更加优秀。期待王一博新的影视资源，也期待王一博的商务见面会。虽然如今见王一博一面没有以前那么难了，毕竟有路演，但依旧不容易啊。男星王一博因参演耽改剧《陈情令》而迅速走红，备受瞩目。他的演技备受认可，不仅接连出演了2部电影《无名》和《长空之王》，票房也表现不俗。此外，王一博还受邀前往洛杉矶参加香奈儿时装秀，并在 Instagram 上分享了当地的美照。然而，作为中国红米 Redmi 手机的代言人，他在拍照时却大大方方地使用了 iPhone， 引起了粉丝们的不满。在粉丝提醒之后，他迅速删除了这些照片。王一博删照片的事件随即登上热搜榜，引起了广泛关注。尽管他重新发布了照片，但手机背面被迅速打上了马赛克，网友们纷纷调侃说，离掉代言也不远了。有观点认为，王一博删除照片并重新发布的原因是他使用了与肖战相同的手机壳，为了避嫌，只好打上马赛克。然而，这个说法似乎并不成立。此前，王一博作为联想电脑的代言人，在去年11月参加产品发布会时提到，在剧组中会使用平板电脑，其中包括了竞争品牌 iPad， 这让在场的联想高层感到尴尬。一时间，网民们以为王一博的手机代言合约可能已经到期。然而，红米手机在3月份才发布了它的最新宣传图，这就让人们质疑，代言人都不用的手机，谁敢用啊？明明是果粉，偏偏又要赚这笔钱，说好的正直呢？丢人咯，是不是又绝望了？这一事件在网络上引起了热议。总的来说，王一博作为一个备受关注的明星，他的代言与手机选择之争引发了许多讨论。
无论他是否打算更换手机代言品牌，对于他来说，这些负面评论都可能对他的形象产生一定的影响。在未来，他需要更加谨慎地处理自己的行为，以避免给粉丝和观众留下负面印象。有网传赵丽颖和王一博将要2度合作电影《人鱼》，引起了广泛关注和热议。虽然之后双方粉丝团都发布声明予以否认，但是此消息已经在网络上产生了很大的影响。本文将对此事件进行详细的分析和报道。事件起因于网传消息，称赵丽颖和王一博将要合作电影《人鱼》。这一消息很快就引起了双方粉丝团的关注和质疑，一些粉丝甚至发布了辟谣声明，称这是谣言。之后，这一消息在网络上越来越受到关注，还引发了一些恶意的评论和攻击。在这种情况下，赵丽颖和王一博的形象和演技成为了大家关注的焦点。赵丽颖是中国内地著名的女演员，曾经出演过多部热门电视剧和电影，如《花千骨》、《楚乔传》、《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等。她的演技备受肯定，被誉为收视女王。而王一博则是中国内地的流行歌手和演员，曾经出演过电视剧《陈情令》和电影《少年的你》等，他的演技也备受好评，被认为是年轻一代演员中的佼佼者。在这种背景下，有人开始质疑，为什么赵丽颖和王一博会再次合作？一些人认为这是商业利益的驱动，因为两位演员都是当前的热门明星，他们的合作可以带来更高的商业价值和更多的粉丝关注。但是也有人认为这是两位演员之间的默契和信任，他们之间的合作可以创造更好的作品和更深入的角色理解。不管是什么原因，这一消息已经在网络上引起了广泛的讨论和争议。对于赵丽颖和王一博的粉丝来说，他们需要保持冷静和理性，不要被谣言所影响。而对于其他人来说，我们应该尊重事实和不信谣言，不传播谣言。最终，这一事件的影响是积极的也是消极的。积极的方面是，它让人们再次关注赵丽颖和王一博的合作潜力和演技实力。消极的方面是，它让人们对于娱乐圈中的商业利益和炒作行为产生了更多的质疑和反感。总之，赵丽颖和王一博2度合作电影《人鱼》的传言已经被澄清了，但是这一事件所带来的影响却值得我们深思。我们需要保持理性和客观，尊重事实和不传谣言。娱乐圈需要更多的正能量和专业精神，而不是炒作和谣言。很真实、很有趣的一个大男孩，小时候非常漂亮，大一点就开始在呆萌和酷拽之间频繁切换。拍平面策划从成片而效果来讲确实是非常潮，非常炫酷，一张高级策划脸，能驾驭各种稀奇古怪的造型，但在天天向上综艺里，确实就是个呆萌憨憨的，是一个优点和缺点都非常鲜明的人。而且他从来不掩饰自己的缺点，然后也不卖弄自己的优点，在媒体和高清镜头面前，很坦然地坚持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是一个外在和行动方面很跳脱，但内心很安静、蛮有定力的一个人。在现在这种浮躁的社会氛围中，又是急功近利特别明显的娱乐圈里，能保持内心的安静，挺不容易做到的，估计是天性使然。他的舞蹈给人一种轻松惬意感，而且因为他身形纤薄，显得舞姿非常轻盈又活力满满，很赏心悦目。王一博虽然在诗书方面积累不多，但是他在自己专业方面真的没得说，他的气场来自于身材有成竹。王一博对于自己所擅长的事情是很有自信的，因为他有这个实力，业务能力强，所以气场才会那么强。我一直喜欢看《天天向上》，16年一博作为天天小兄弟成为《天天向上》的主持人的时候，我还纳闷怎么选了个最不爱发言的小男孩。但是慢慢的我发现，他虽然总是不知道怎么接话，但是总是努力的在表现自己的态度，一次次的舞蹈都是那么打动人心。一直到依次救援队伍在天天向上里一博问出来为什么这么紧张救援，还有人拍照的时候，突然觉得这是个多么真实的人，问出了我也想但不好意思问出口的问题。喜欢他的这份真实感，从此路转粉。其实我最喜欢的是他的眼睛，你们有没有发现王一博眼睛睁大的时候，眼神流光溢彩的很漂亮，很像小朋友对世界上所有东西都很好奇的样子。而平时眼睛稍稍垂着一点，就能看出他的眼睛是很标准的桃花眼，不刻意睁大就天生带着一点慵懒随意的感觉。双眼皮有一点内收，就莫名会带有一点点对什么都不太在意的散漫感，眼神好像飘忽但又不飘忽，盯着人的时候就会让人在散漫中察觉到一丝聚焦感，而这一点聚焦感就会让你体会到一种他不在乎一切，只在乎眼前这个人的别样浪漫。
就说谢允吧，你看看孩子那双眼睛，要深情有深情，要戏谑有戏谑，该调皮的时候有调皮的眼神，该严肃的时候有严肃的气质，就很绝。如果你真的期望得到满分回答，那这个满分回答的获得者只能是你自己。别听别人说，自己去了解这个人，抛开镜头和荧幕，去看他细微之处，仔仔细细的观察他的一举一动，他是一个经得起细挖的人。最后还想再多说一点，王一博的性格很正，其实还有一部分外部因素。王一博很幸运，能够遇到很多贵人，在这里还要谢谢汪涵老前辈，谢谢天天向上，在王一博的成长路上为他指点迷津，在一言一行中影响着他的人格和处事风格，才有了今天的真实且真诚，稳重与坚定，奢不易，威不惧，身材有惊雷而面如平静。